这是我的画，然后这个就是我，头发就是有一点那个空气刘海，然后牙就是一般我笑的时候会参差不齐，就会露牙吧。对，这个鞋是我最喜欢的，球星勒布朗的签名鞋，因为我喜欢唱歌跳舞嘛，然后所以这感觉是在那个舞台上那个灯光。然后就是一边跳舞然后一边唱歌，然后穿着喜欢的球鞋，然后旁边有一个篮球和一个书，就是日常的生活吧，上学然后跳舞唱歌打篮球。